中清水3级的古迹潮家的百年古厝，荷花池的荷花正咧大开，吸引真侪游客来打卡。有人摕手机啊，有人用相机咧翕，眼前咧规大片粉色莲花开到够水。半月池后壁，阁有古早厝甲山，袂输是200位，真侪人拢专工来遮欣赏。其实很舒服啊，其实很舒服。在这里看，你看旁边又除了古厝之外，其实旁边又有一些什么稻田就是很自然，感觉它很有价值，很值得来欣赏。这是台中清水区潮家古厝，是当地真少保存遮完整的古厝之一，有130多年的历史啊。伫民国90年，嘛被列为国家3级古迹。5月底啊，6月初，这个荷花盛开的相当的漂亮。花期估计会到8月份，里长欢迎游客去赏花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